同志们好，今天给大家讲一个我相信众多的家长都非常苦恼而关注、有迫切需求解决的一个问题。知道我讲啥呀？请问有没有孩子经常性的咳嗽，而且可能还有着明显的季节性？春天爱发作，深秋季节爱发作，冬春交际还爱发作，而且一咳嗽似乎就得10天、半个月、20天，有些人可能需要更长的时间。这是一个情况。有没有孩子出现这种问题？家长经常讲说，我家这个孩子啊，动不动就感冒了，动不动就感冒了。同志们，我在门诊上一遇到这种情况，我的头马上就炸了。但是我们的家长四平八稳，只是把它当成了感冒。请问这是感冒吗？一定不是。如果这个疾病的名字我说出来，相信就会吓到好多家长，但是我不得不说，应该引起你足够的重视。这个名字它叫做哮喘，可怕不可怕？很糟糕的一个疾病。什么原因引起的？过敏。我们也把它叫做过敏性哮喘。但是现在有一个新的词，可能我们有部分家长知道这个新的词，把它叫做变应性的哮喘。我们不谈什么叫做变应性哮喘了，因为这个疾病它和我们本身机体的免疫机能是有关系的。免疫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，我不想在这个地方给大家过多的谈理论上的问题，我们直接告诉大家它的症状。这部分孩子最主要的症状是咳嗽，有些孩子咳的是白色的、稀薄的痰，甚至里边有着泡沫。当然仅仅凭着一个咳嗽的症状，并不能就说是这个疾病还得再加一个修饰的词，叫做什么？反复的咳嗽。反复的咳嗽。那么是不是反复的咳嗽就叫做变异性哮喘了？也不能这样讲。请注意有几个非常糟糕的词。一个，流涕，流鼻涕。什么样的鼻涕？清鼻涕从理论上，从书面上来讲，这种孩子经常可以出现什么？鼻子发痒。但是还是我那个话，孩子的鼻子发痒，他常常不会告诉你的，他不知道也许有些孩子经常喜欢这个鼻子这样动一动，也许有些孩子喜欢经常抠鼻子，他是有着这一种什么表现的。还有一个情况大家不要忽略了，流眼泪这几个症状好多孩子都有，但是这里边有一个不可缺少的症状，孩子一定怎么打喷嚏？打喷嚏一定是有着打喷嚏的，所以这个孩子什么一打喷嚏就流鼻涕，一流鼻涕就会咳嗽。所以如果说孩子是经常性的咳嗽，而且动不动就打喷嚏，动不动就流鼻涕，甚至有时候会流眼泪，一定注意，基本上可以确定变应性哮喘。
千万再不敢把它当成咳嗽了。有很多家长认为是感冒，自行的给孩子服用一些感冒药。我们中国的家长人人是医生啊，孩子出现点啥问题到药店去买药，反正在中国这个地方药特别好买，包括抗生素现在还能买得到，有处方没处方都可以买得到啊。一旦进到药店里边，所有的业务员都是医生，这太可怕了啊，这太危险了。孩子的事情没小事情，真是这样的啊！你真正的把孩子带到儿童医院去，儿童医院的医生都会首先给你筛查哮喘，首先筛查哮喘啊。所以如果说有孩子出现了这种症状，再强调一遍，动不动打喷嚏、咳嗽、流鼻涕、鼻子发痒、流眼泪，而且经常是有着季节性的，高度怀疑变异性哮喘的可能性。但是同志们，当我们知道这个疾病是什么疾病的时候，你说我们怎么办呀？大家都说的治吧。那么请问怎么治疗？这个问题是摆在家长面前非常苦恼的一个事情。怎么治疗？中国有西医也有中医，那就是先照中医治疗吧。没有任何一个孩子出现这些症状，首先照中医的，一定是找西医去了。我相信在座的各位都是这样的啊。尽管我前面讲过了好多儿科的疾病，但是的的确确，当我们的孩子出现任何问题的时候，我们的家长首先想到的是去吃西药，没有任何一个家长想到是给孩子吃中药，这是非常不理智的一种行为。而不是因为我是个学中医的，我是中医的忠实的传播者，而我说希望大家吃中药啊。我这个人有一个特点，哪个东西好咱就用哪一个，原则是什么？解决问题，谁能解决问题就用谁。请问如果是变异性哮喘了怎么办？查过敏源吗？一查过敏源一群，比如说有些孩子对粉尘过敏，因为你生活在地球上，能避免吗？我给你讲个故事呗。我有一个朋友对粉尘过敏，大家都知道前2年我们那个雾霾特别重啊，一旦要快起的雾霾的时候，一直到雾霾结束了好几天，他每天是那样，眼泪汪汪，喷嚏不断，咳嗽声声啊，家里边呢真是和交响乐一样。没办法了，说我不在这儿待了，我移民呢。通过努力终于移到某一个地方了，那个地方地势很宽阔，到处是草原，面积大，人口少，移到那地方去了。过了没有2月回来了。我说你为什么回来了？他说我过去以后症状更严重了。我说为啥呀？他说对花粉有过敏，没草的地方对土过敏，有草有花的地方对花过敏。那你说我们怎么办？每天戴个防毒面具，能不能这样生活？所以同志们要注意的是，变异性的疾病，或者我们把它叫做过敏性的疾病，谁的原因呢？和过敏源有关系没？看似有关系，实则没关系。你在这个地球上生活着，你在雾霾天下待着，人家也在雾霾天下待着，为什么你在这地方喘，人家好好的？是不是？你也买花了，人家也买花了，人家买上花，人家沁人心脾，而你买上花，气喘吁吁。为什么？花粉的罪还是自己的问题。所以所有的过敏性疾病和过敏源没关系。那么也就是说，当你去查过敏源的时候，你这个方向就是错误的，因为你查出来又要怎么办？因为你根本就脱离不了。我有一个患者对
对叶绿素过敏，不能吃青菜，那你每天不能吃干面条、干米饭吧？你能脱离开它吗？当你脱离不开它的时候怎么办？那么也就是说，当我们无力改变自然界的时候，我们就想点办法改变谁呀？改变自己嘛。所以所有的过敏性疾病是由自身的问题所导致的，体质原因导致的。所以后边我会谈到。那么查完过敏源干嘛呀？用药，用什么药？基本上都是激素药，2个瓶瓶，左手一瓶，右手一瓶。一旦出现症状，呲儿一喷，呲儿一喷，2喷好了。过一会儿不行了，呲儿一喷，呲儿一喷又好了。成年人问题不太大，关键是孩子。你要知道，所有的激素药物都有着很大的副作用，最后会长成一个满月脸、水牛背，孩子胖乎乎的。不论是男孩，不论是女孩，大家都不想得到这个结果吧？而且恐怕如果不真正的进行干预，不真正的从根本上解决问题，恐怕是终身要这样干的。而且时间一久，就会发生另外一个问题，我们把它叫做阻塞性肺病。也许阻塞性肺病这个词大家听不懂，肺气肿总能听懂吧？很快就是肺气肿，所以预后非常糟糕。所以面对这一类的疾病，西医基本上采用的是激素的疗法。我没有说不好，我们能不能既把问题解决掉，而且又避免一系列的问题？当然可以。找谁？中医。有人讲了说中医可以不可以啊？可以，我就说可以；不可以，我从来不讲它可以。这是个原则性的问题啊。中医可以怎么办？怎么了？喘了吗？虽然说现在是以咳嗽为主要的症状，但是它慢慢的一定会出现喘的，不论是咳也好，嗽也好，还是喘也好，还是笑也好，谁的问题？肺的。肺怎么了？肺气不降还和谁有关系？和肾有关系，是吧？肺为气之主，肾为气之根吗？我在理论当中给大家讲过的呀。肺管的是什么？把气儿吸进来，吸进来能不能下来？有没有深度？谁管的呀？肾管的。还和谁有关系啊？当然就是脾嘛。肺脾肾这3个脏以谁为主？并位在这儿，它2个起到的是一个协同性的作用。所以在整个这个疾病的治疗上，那我们一定干的是什么呢？我们一定要注意的是益肺气，然后还要干什么呢？还要让它该宣的宣，该降的降同时还要干嘛呢？管它肾主纳气，肾主纳气，所以还要什么？补肾脾为气血化生之源，为后天之本，还必须怎么健脾。所以看这个疾病麻烦，因此它牵扯到的脏腑也多，所以在治疗的过程当中，这些地方都得兼顾好了，现在告诉大家药物，现在怎么？现在是以咳为主的，对吧？那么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叫宣降。既然要宣降，宣是向上的宣，降是向下的降，既要上又要下，以谁为主？肺气主降，是以降为主的所以在整个的治疗过程当中，是以它为主，然后再宣。有人可能有这种质疑，说你又想让它降，你还要让它往上上，你2种药都要用，那你还不如用1种呢。这个东西中药里边的用药可不是算数学题，不是1加1等于2，不是2减1等于1的问题，它是怎么？它是分工协作、协调下来的。宣和降同时失常，一定要把它怎么协调好了降用什么？用谁降？苏子
还可以用谁降？莱菔子。莱菔子就是白萝卜籽儿。还可以用谁降？白芥子儿。啊，如果再严重了，还可以用谁降？葶苈籽儿。4个籽儿。中药方子里边有一个方子叫做三子养亲汤。三子养亲汤，三子养亲汤，你看都是籽儿嘛，取了另外一个谐音是儿子。养谁呢？养亲。谁是亲呢？老子。为什么儿子要养老子呢？因为老子喘了，所以儿子就得去养老子，别让老子喘了。所以这个方子叫做三子养亲汤。那么我现在把这4个叫做四子养儿汤。孩子喘了吗？用4个子去养吧。降了还得宣，用谁去宣啊？我前面告诉过大家，宣肺最好的一味药物叫桔梗。桔梗开宣肺气的作用非常好，那么只用一味宣的药就可以了。还要干什么？补肺气。那么但是现在是在发作期，发作期的时候我们轻易不用补肺气的药，等它缓解了以后我们再去补肺气是可以的。那么现在还怎么了？还咳呢，我们不仅仅要让它降下来，要让它宣上去，还要让它不咳了，所以得需要2味止咳的药。止咳的药用什么？经常听课的同志都知道，一个叫做前胡，一个叫做白钱，这几味药就可以了。还要干什么？补肾纳气。补肾纳气用什么？请注意，补肾的药物是不能随随便便使用的。有些人讲中医没有毒副作用，这是假的。中药是有着毒副作用的，用好了就是药，用不好一定有问题。尤其是在中医当中，中药里边补肾的药物坚决不能随随便便使用，因为好多中药的补肾的药物它里边有着类激素样的作用。孩子的事儿没小事儿，孩子是不能随随便便用这个激素类药物或者说类激素类的药物的。我随便举个例子大家就清楚了。在前些年的时候，我们很多家长为了孩子的体质好，经常给孩子吃一些保健品，这个叶呀，那个啥玩意儿，最后吃着怎么了？7、8岁的小男孩长胡须，7、8岁的小女孩来月经。为什么？就是那些里边有激素，出现了什么类激素样的作用，导致了孩子的性早熟。这个问题我想每一个家长都不想发生。所以但是我们这个地方必须用补肾的药，那么我们怎么办？既有着补肾的作用，纳气的作用，又坚决不能出现类激素类的作用，这是必须慎重来选择的。所以用哪味药啊？胡桃肉。胡桃肉可不是核桃啊，这叫胡桃肉，这个药效果挺好。那么再用点什么呢？健脾的。为什么要健脾啊？在五行学说当中我们讲到肺为什么脏啊？金脏。脾呢为土脏。土生金。脾为肺之母，由于是肺的疾病，久而久之它就会导致脾土亏虚，所以我们就需要什么？培土生金，又叫做健脾益肺，所以一定要用点健脾的药。健脾的药在这里用什么呀？炒白术。这几味药物就可以了，就已经完全可以了。这几味药物是用于哪里？在这个疾病的发作期的治疗。比如这个孩子这2天咳得比较厉害，打针也不行，干嘛也不行，用于发作期的治疗。好，现在告诉剂量，
按照5岁孩子的剂量，我们来设置：苏子6克，莱菔子3克，白芥子3克，葶苈子3克，胡桃肉9克，桔梗6克，白钱6克，前胡6克，炒白术9克。这样给孩子去食用，效果蛮不错啊，效果非常不错。请注意，这是发作期，在发作期的治疗。那么发作期治疗好了，孩子不咳了啊，疾病好了怎么办？由于本身和过敏有关系啊，刚刚在这个地方讲到了和过敏有关系。为什么别人家孩子不过敏，就这个小朋友过敏呢？本身体质的问题。所以在后期一定要进行善后调理，那就叫做如何调理，必须注意这么几个方面。一个是调理孩子的体质体质上如何调理呢？加强锻炼，增强体质嘛。什么样的锻炼最好？有山有水，有花有草，前提是对花粉不过敏就是要去有水的地方去锻炼。为什么呀？有水的地方或者是有草的地方，它那个地方的负氧离子的含量非常高，而负氧离子是我们人体血管的清道夫。所以当我们去了那种有山有水有花有草的地方的时候，我们会感觉到什么？沁人心脾，神清气爽。还有一个词叫做赏心悦目，是悦完目才赏得心所以锻炼，比如说跑步小孩子你比如说你教育他是干什么？踢毽子、打球、游泳还是首选的项目。加强锻炼。第二一个，饮食注意，饮食上保证营养，注意个别蛋白质的过敏。这一类的孩子，可能有些孩子对鱼、虾这些蛋白质过敏，可能有部分孩子对牛奶过敏，可能有些孩子对某一种肉食过敏。所以我们尽量的避免让这些孩子吃这一种肉食那么没有肉食，有没有蛋白质？孩子又要发育，怎么办？食用另外的蛋白质去补充。比如说有些孩子对鸡蛋过敏，那我们吃肉对鱼和虾过敏，那么我们喝牛奶；对牛奶过敏，那我们吃鱼和虾，这样去调换，保证营养，注意个别蛋白质的过敏其三一个，中药的善后调理，中药的善后调理必不可少，坚决要食用中药进行善后调理。而在这个治疗期间，一定是服汤药，只有汤药才能把这个症状去除掉有些家长说了，说我这个孩子现在这个发病了，我能不能吃成丸丸？不可以，药量不够，剂量达不到，没有什么效果。当然在预后调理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不给孩子去吃汤药了，清楚没？我们就可以怎么办？给他吃成丸丸的药物，吃成丸丸的药物。用什么样的丸丸药物呀？从哪儿干呀？还是从这3个脏上去调理。在这3个脏里边，以谁为主了？预后调理的时候是以他为主了，因为他为他之母，我们把它叫做培土生金既然叫做培土生金，那么现在告诉大家方子，叫党参、茯苓，这几个药我已经讲的够多了。炒白术炒山药、炒扁豆然后再用点什么呢？熟地
枸杞子儿，用什么样的枸杞子儿？红色的枸杞子儿就可以了啊！这两年在市场虚夸的、浮夸的，把这个黑色的枸杞子儿炒的是一塌糊涂，红色的枸杞子儿就可以了啊！尤其是山药这个药是坚决不可少的。山药这个药在上可以益肺气，在中可以健脾气，在下可以补肾气啊！肺脾肾三脏同补的啊！这是管了它了啊！但是大家要注意，既然能出现这个症状，它一定是怎么呢？外边一感受，从我们中医里边来讲，一感受风寒之邪，马上就犯病。那么这个孩子，这种孩子，从中医的病因上讲，是内有寒饮，外受寒邪，两寒相补发生的症状。那么也就是说，这个孩子本身就有寒饮之邪啊，所以常常在用药的里边要用点化饮的药物或者化痰的药物。既然要用化痰的药物，当选陈皮和半夏啊。当然了，半夏这个药物本身是有毒的，我多次讲到过是有毒的。但是呢，我们合理的炮制就会把它的毒副作用去除掉。用什么样的半夏呢？半夏有法半夏、姜半夏和青半夏，在这个地方一定用的是姜半夏，一定用的是姜半夏。当然，在这个里边，就是我刚才所说的，还有什么益肺气。党参本身是益气的，健脾益气的。那么为了提升它的益肺气的作用，我们可以用点什么呀？黄芪，可以用点黄芪。好了，现在告诉大家剂量啊：党参6克，茯苓9克，炒白术6克，草山药10克，草扁豆10克。熟地6克，枸杞子儿6克，陈皮6克，半夏6克，黄芪10克。按照这个药物的比例去泛水丸啊，泛成水丸以后，按照5岁孩子的剂量来算，一次3克。一天吃2次就可以了啊。同时，在这个药物当中，我们谈到了有益肺气的，有补肾的，还有什么健脾的药物。但是大家要注意，这个孩子是什么疾病啊？变应性的哮喘。那么变应性的哮喘，它这里边有着过敏的问题。那么如何帮助孩子尽快的脱敏？在这个里边加一味药物，叫蝉翼啊，就是熟前我们见到的那个知了上树之前退下来的那个皮儿，我们把它叫做蝉蜕，也把它叫做蝉翼。用多大的剂量？6克就可以了，这样去治疗。最后一点要求做到的是饮食。第一，清淡不失营养的饮食为主。第二，寒凉的坚决禁止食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种孩子本身的体质，它里边就有什么？就有着寒饮之邪。如果我们再吃寒凉的食物，一个是可以伤及脾肾的阳气，二一个寒邪可以导致痰饮的生成，津液遇寒则凝，就会变成痰。所以所有的寒凉的食物是不允许孩子吃的。第三一个，少吃甜食，少吃甜食啊。
包括蜂蜜类的东西。有人讲了说，蜂蜜不是可以润肺吗？在这个地方是不需要吃这些东西的。甜食包括尤其是巧克力，巧克力可以滋腻脾胃，是不允许给孩子去吃这些滋腻类食物的。最后一句话，这一类的孩子坚决不允许食用洋垃圾，只允许吃中国饭。中国娃吃中国饭，学中国文化，写中国字，做中国人。好了，这节课就讲到这儿。